大帅，好几百人呢，何况还有女人和孩子。他们聚众谋反，抗议朝廷，王法无情，无论男女老幼，统统杀光，不准放走一个。岳钟琪知道对面这个魔王又要屠庄取财，可这里是中原内地不同边远汉夷杂处之地，惹出大乱子不好遮掩。但年羹尧不痛痛快快干干净净，那还叫年羹尧吗？怕你人不安，刘八女儿将来寂寞，那就让你的老妈、你的妻儿、你的情妇、你的江夏歌舞团提前下去陪你。年羹尧如此寒冬，你不得好死，你不得好死，你不得好死。在绝对的狠人面前，一生为富不仁的刘八女儿咬碎了牙，一生害人无数的任伯安喊破了音，一座历史悠久的镇子铺满了尸体。气氛都到这儿了，老年总觉得还差点意思。放火，统统烧光。漫天的火抹去了江夏镇的辉煌，也消散了江夏镇的罪恶。对年羹尧来说，这一晚似乎也没什么特别，沐浴着火光进入梦乡才是这晚独特的浪漫。岳钟琪轻声喊起年羹尧，他神态安稳，竟像个刚睡醒的孩子。弟兄们剿贼有功，为四川后每人赏500两银子。今天晚上的事，有谁说了这里的一个字，就杀了他的全家，听到了吗？做完善后工作，年羹尧纵马望向城门，那里是四爷走过的路，只不过这次不同，没有人会再要求他下马钻裤裆。千里之外的京城，四爷在佛堂里每捻动一颗佛珠，年羹尧就在江夏镇挥下了一把屠刀。虽然四爷给年羹尧的书信是让他拿人取百官行数，但当年羹尧以屠城的方式超额完成任务时，四爷虽然可能会大惊，但心里不暗爽一下那也是不可能的。要知道论记仇，四爷从来没输过。我不管你们是谁，要想从我这个江夏镇过去，都得乖乖给我下马。你放肆，我看你还是不要放肆。这是一场血的洗礼，不仅对年羹尧，更是对四爷。从此他开始脱离太子党，开始不断沾血，邪恶的血，善良的血，一切不利于我的血。显然他开始下定了决心。但真当年羹尧连夜进京时，他还是有了片刻的慌乱，甚至连杀伐决断的十三爷也急了眼。